跟导演在30年后，因为这部戏，我们再次的真正的碰面。台湾黑帮经典电影《少年的安啦》拿着丫头的画面，在当年让乡民津津乐道。时隔30年，再度以 4K 修复重返大荧幕。导演徐小明和演员严正国更是难得重聚，话当年。其实阿国是一个对我来讲是一个天才型的演员，哦，就他的这个对于，他怎么去行塑一个角色，他怎么去驾驭一个角色，我说能力他。绝对不是问题的。在那个年代我们做这个故事的时候，它确实是不二人选。其实它就是一部新电影，它就是真的是一部新电影，因为我之前没空看嘛，政府征召很忙。对，那小刚过了一阵子，阎罗又找他，那也没办法嘛。但啊，阎王啊，对啊，抠得太快了，所以其实我们都没有在大荧幕上看过。其实少年的安啦当初有打算拍后续作品，只可惜造化弄人，两位主演接连出事，严正国入狱，谭志刚车祸离世，让导演徐小明不禁感慨：我多亏。我那时候虽然也已经30几岁了，但我觉得那时候我还是一个刚长大的男人哈。对于这样子的一个经历，对我来讲当然是一个巨大的冲击。长这么大。30年的变化实在真的很大。那我觉得现在的时下年轻人真的应该要去看看这些东西，因为你看现在很多戏剧，像《斗鱼》要翻拍以前70年代的东西，前一阵子的《华灯初上》也是在翻拍70年代的《六条通》。那这个真正70年代拍的东西，80年正式上映，那根本就不用翻拍，而且是真实的，爸爸看过的，可以带着他的青少年朋友。如果正在叛逆期，去看完了之后，跟你的儿子聊聊过去的故事，我相信会对他以后在出社会的时候会有很大的帮助，不会像我们这种自己一头撞出来，